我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向选民报告的现场。今天我们请到的是行政院长，也是国民党的副总统提名人呢，吴丁义吴院长来参加我们节目，欢迎你，这个吴院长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那我想我们就从这个最热的、最新发生的新闻来请教吴院长。第二问题，我想请教就是说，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呢，他也是民进党总统的提名人，今天去登记的啊。你们是前天嘛啊？你跟马总统是前天登记，他今天登记啊。那他登记以后呢，他就因为最近三只小猪他们这个觉得大概还蛮成功的，所以他拿出三只小猪来啊，有红蓝红绿蓝，他就说呢，他取的名字啊，一只叫做阳光，一只叫温暖，啊，不，在我来看阳光温暖是一样的哈。那第三只蓝的，他就说这个蓝的小猪哈，我们民进党很多人是对这个颜色是有意见的啊，但是呢，他认为呢，希望大家慢慢能够包容，将来就是蓝的代表包容。我不知道吴院长怎么看的，就是这等于他选举的一个誓师啊，三只小猪，阳光、温暖、包容，这三个颜色其实都很美，是红色、绿色、蓝色。你看蓝天、绿草、红的那种热情啊，但是蔡英文主席显然他还是维持一贯的，他不容易让人家猜透他的到底是玩字谜。还是词的谜啊哈，他的逻辑很难显现出来。比如说包容来讲，他有一次讲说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啊，哎，他要选流亡政府的总统，那还流亡吗？所谓流亡就是不在本国，跑到他邦去另组一个政府，那个叫做流亡。中华民国不是流亡到他邦啊，是失去了大陆的治理权之后，拨迁到台湾澎湖金门马祖，这是一个存续的一个国家中华民国，所以他的逻辑基本是不通的。就像最近他也谈说核四啊，核四在扁政府的时代停了又建，在苏做院长蔡英文副院长的时候又追加了400多亿去建，可他最近说核四要把它完成，但是不要商转。开电视公司什么设备都做好了，记者什么都请了，就是不开播。餐厅什么都准备好了，桌布、各种餐具，连人都找好了，就是不营业。车轨铺好了，车厢买了，号志都装好了，就是不开车。这个逻辑我实在听不了哈。所以红色是代表阳光，绿色代表温暖啊。可是他说蓝色代表包容，是指他要包容蓝色，就蓝色的政党，那就是跟他以前讲的呀，说台湾要包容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是我们的国家，是他要竞选总统的那个主体国家，台湾是我们的家园，你可以说台湾跟中华民国同等重要，我们同等去爱他，不能讲说中华民国来包容台湾，没有台湾你中华民国就没有一个依附的基地，可是没有中华民国，你台湾可能就要面临你这个国家到底是如何定位，可能两岸的发展又会出不同的状况，所以彼此互相啊共同努力啊，不要有那种等分，好像蓝色的政党他们的人不喜欢，他要出于包容的态度，他讲这种实在不飒飒说飒先生啊，我觉得他惯用一些名词本来很简单的，经过他一道具一讲出来以后，反而不知道逻辑在那里，摸不清楚他到底在。最后一个证据就是他到美国去啊，他说他对两岸的发展是不排除任何选项。那有人就问他说：“你不排除任何选项，包括统一吗？”他说：“我讲不排除任何选项，就是不排除任何选项。”他还是不回答，还是让你母傻傻，大概留下一些疑团，就是他蔡氏讲话的风格就是这个样。是刚刚你提到他到美国去，因为昨天他也跟马总统都受邀到美侨商会的年会去演讲啊。那他在里面特别提到，他说马英九基本上是亲中亲美，就是倾向中国，亲乎美国啊。那当然，因为在那个场合的老美嘛，美侨商会嘛，我不知道他是不是有意讨好啦，或是取悦这些老美了哈。但是意思就是说我比较重视你们，马比较不重视啊。那实际上情况到底怎么样？是不是因为马这次被骂，也有人说他太怎么亲中卖台啊等等？那到底是怎样？
我没有在现场。不过我觉得蔡英文主席这一段话，假如是事实啊，他是违背了一个最基本的礼貌跟风格。他同美国在台湾的商会做演讲，他用不实的言论批评自己的国家元首，显然有挑拨的含义在里头。第一，马英九总统并不请中，就倾斜的请，他并不请中。第二，马英九总统也不轻视美国，他不会轻美啊，所以既非事实，啊，蔡英文主席犯下第二个，我觉得很不合乎礼貌原则，就是不应该在外国人面前用不实的言论挑拨自己国家的元首或者国家的政策，去跟他去演讲的对象国的这个商会，我觉得他是不恰当的。那我先讲不事实，马英九同当选总统之前，就有人讲啊，说马总统如果当选了，大陆的农产品通通会进来。在去年4月25号的辩论当中，马不是举了一个手牌936-0吗？因为那个是不实的攻击啊，936像是陈水扁总统8年之内增加开放大陆农产品进来的，之前有479项是我们当年加入 WTO 的时候，也包括蔡英文主席在内的谈判的幕僚共同提的，后来开放479对全球开放，合计1415项，没有一样是马总统增加开放，到目前为止3年半过了也没有增加任何一项。所以那个时候选举前不是有人讲说，哎，马英九啦，刁总统哦，查甫的找无工，查某的嫁无翁，啊，若少年的要做兵，都爱去乌龙岗。还有，你看 ECFA 要签署的时候，去年年初风声鹤唳，包括蔡英文主席讲 ECFA 就是洪水猛兽一般，如果签了，那会怎么样怎么样？还有个报纸特定的说会有500万人失业，有300多万人失业，后来隔了2个礼拜说至少有95万人失业。以上不但全未发生，连民进党在立法院我们送请立法院审议的时候，他也退席，他不敢反对，因为反对是不理性的，他又不敢去参加审议，因为审议觉得好像气势就弱了，他就选择逃之夭夭算了，不敢在场。那现在连蔡英文主席也改换了一番话语了，说如果他万一当选的话，他不会像以前讲的说要搞公投要废弃他，我将来还会，难道又是包容他吗？我觉得在蔡主席来讲哈，马总统这3年半，第一，确保了中华民国主权的独立和完整，确保了台湾的安全与繁荣，而且还确保了族群和谐跟两岸的和平，还确保了永续环境跟公益的社会。如果以上这四个确保，拿蔡英文主席过去一贯的言行来看，他这四样好多样都并没有完成哦。你看陈水扁总统在元旦讲话的时候，或者就职的时候，我记得不知道哪一个场景，他后来还讲，他说我讲话的内容啊，他拿一个纸条就说，那边拿的纸条我也照这样讲了。然后他跟美国之间的互动是真正是影响了彼此的互信，还是建立了互信吗？所以马总统比前政府更为确保中华民国主权的尊严跟完整，而且你看在外交上烽火8年，进三丢九，竞损了6个邦交国，马英九23个邦交国闻风不动，没有任何摇撼。第二个，免签国或者地区，陈水扁总统接来的是54，交出来还是54，马总统现在3年半变成124个，让此中华民国护照在世界更宽广、更受尊敬，中华民国的尊严更受到肯定，台湾人民更受欢迎。我觉得不论从哪个角度来看，蔡主席在那个场合讲的话既不符合事实，而且不符合一个竞争性政党啊在外国的商会面前用不实的言论贬损自己国家的元首，我觉得他犯了很大的错。他跟美国的关系呢？现在跟前跟美国的关系，其实马总统处理得非常好啊，你看他重新恢复了美台之间的互信。举2个例子嘛，哈，第一，你看军事采购，过去陈水扁总统任内就83亿美金了，马总统任内162亿美金，这表示什么意思？就是美国对于我国防卫自己
保护我们台湾澎湖金门马祖的必要的采购，基本上他比较信任，而且得到国会的同意啊，就给我们比较多的这种。第二个，您看日本发生311的福岛的核灾，美国把他驻东京使馆的部分成员跟眷属只撤离到两个地方，一个地方是比较近的韩国，另外一个就选择台湾。为什么选择台湾？两个原因嘛，中华民国是可靠的朋友，台湾是安全的地方，这就是很具体的明证。另外美签了，美签很可能将来会免签，我想这也是蛮大的一个成就了。我确信，因为我们几乎已经达到美国要求的各种，包括反恐计划的这个护照啊，要用防止伪造的，我们现在用晶片的，另外要亲办，我们用很便民的方式，在各户政事务所就可以就地去办理这，所以很便民，几乎都完成了。另外大港计划也配合美国全球反恐的战略，我们都达成。最重要的是，我们被这个到美国去的拒签率啊，已经低于2%以下，所以我们预判哈，应该在今年年底前，渴望进入免签的候选国啊。那一旦到候选国了，将来就有可能，未来也许半年或者更短，或者就算稍长，也应该是在次一年就可以进入免签的这个国会大概要通过，那年底之前可能变成有候选国，有可能进入候选国，因为AIT 的理事主席啊，柏瑞光主席在年中来看我的时候就提到，说他对这一项是非常有信心，觉得在年底前可以进入候选国。这个蛮重要的，因为一般的免签啊，可能一般人感受不到，因为一般都托旅行社去办。啊、哦，多交点钱就是了嘛。那现在免签就少交点钱，但是美国签证一定要去排队。所以我每天开车经过那个新路，哇，我自己办也是。以前你只要5年，拿过5年的签证，你下一次给他看过去的签证就可以。现在不是，现在为了反恐，哇，你还通通要去排队。对，那个新路没办法排的哦。其实办那个签证绝对有一点，美国啊，是一直都是恐怖组织啊。对对 对, 对，第一个要去免要去觊觎的对象对对象。所以如果将来美国能够给台湾免签，那真的是大家不用去排那个队哈、哦。对，也尤其中南部不需要这样等哦。现在好多人因为免签国家增加了哈、尤其是到欧洲，有好多台商啊，原来在大陆，你不是说在北京或者在上海，你如果要到欧洲去啊，以前是要先回台湾，然后在台湾这里办欧洲的签证再去，那现在免签了、他从上海、从开封、从北京，他就可以直接有班机，他就飞。就是免签对于白领阶级，对于工商企业是很有帮助，他自由把握商机，对跟客户的往来。但是美签是对每个人，对，他都不要去排队，想去美国的话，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感受一定会更深，而且等于代表跟美国之间的关系信任其实更进一步，这个也蛮重要的。那另外就是蔡英文昨天也在，因为美商啦蛮担心，蔡英文自己说，我知道你们对于民进党如果我当选执政的忧虑，他自己说好，但是呢他说他会尽量努力，如果他当选他会努力寻求跟大陆的对话，怎么看这一点？蔡主席依他过去的表现哈，他说话其实兑现的比例不是很高啊，比如说哈，在他在内阁当副院长的任内，他同意追加400多亿盖核四，他也去巡视核四啊，要求一定要赶紧把它弄好。然后国光石化也是在他们任内说要大温暖、大建设，要赶快把国光石化，因为云林说已经有台塑6000了，所以要搬到彰化去。后来他一翻脸就把国光石化批到不行。然后你难道他不会重视自杀的防治吗？可是在他主政做副院长的任内，台湾自杀死亡的人口达到4406人，是台湾历史上的最高点。然后你看防诈欺在他前一任的行政院是案件最多，可是在他副院长的任内是受骗的金额185.9亿最大。所以蔡女士她过去领18%还批18%，所以她说她有意要改善两岸的关系，他未必真能去改善。我记得他做陆委会主委的时候，我曾经要求啊，应该两岸赶快谈判，开放大陆观光客来台湾，而不是只有第二类跟第三类的可以来台观光。那时候你是立委啊？对，他告诉我，他说那边不肯啊，我不肯，你们要去谈判啊，要跟他谈出一个
能对等、能互惠的一个方案。他说：“哎呀，他们不肯就是不肯呐。”所以中他陆委会的任内，并无一步的发展，就是他讲的，常常都是不一定去做。像 ECFA 又是一个明显的例子。所以他说他会打开一个窗，跟中国大陆来去谈。姑且不要论说九二共识、一中各表是不是属于两岸搁置争议的一个重大的基础，有搁置这个争议，才有后头共创双赢的各种机会跟途径嘛哈。那一中各表，对我们中华民国来讲，这一中就是中华民国，在大陆他怎么讲各自表述，我觉得这个是搁置争议最好的一个有智慧的方法。可是他把九二共识说既不存在，他也不承认，那我不晓得他用什么方式可以去实践他所提的那个要打开一扇窗跟中国大陆去进行谈判的这个方案是什么，他也没有明白讲出来。有没有可能就是说基本上他们就对所谓的九二共识一中他们就反对，所以他们不愿意承认这个所谓九二共识。可是在他们的执政那八年，甚至于更早，民国81年成立国统会的时候，曾经对两岸有关一个中国的论述哈，我就做出了很不错的决定啊。一个就是我们自由地区台湾地区嘛哈，这里要实施自由民主的选举，那现在非我们治理的区，在宪法上我们又没有把它变更，它是属于中华民国的疆域，所以只有用这种治理的权，我们只给予台湾澎湖金门马祖。在蔡英文当这个陆委会主委的时候，他派在香港的哈，也是用中华旅行社，这是很没有地位的单位的名称，然后这些人也没有受到任何外交人员的各种优惠，甚至于连我国的首长到香港机场，那个中华旅行社都没有办法正式的去迎接或者接待，这种屈辱、这种不公平，直到我们最近才把它完全改变了。然后我们驻香港就比照我们国家驻非邦交国，像美国在华府叫做代表处，在洛杉矶、在纽约、在旧金山叫做办事处，所以香港就是我中华民国派驻在台北经济文化在香港的办事处，他就依照我们派驻纽约或者旧金山这种次于中央的规格，我们派出去的啊。我觉得我们反而比较容易能争取维护国家的主权，也让我们国家的公务人员，尤其是驻外的人员得到比较大的尊严跟保障。是，当然也有人，我看也有这个一些报道是说，大陆方面也在看台湾的选举哈。那也不排除说，除了九二共识，能不能跟民进党找到另外一个共识？你觉得这个可能性高吗？这我没有办法去预判哈，中国大陆它进行什么样的评估了哈。不过正常的来看，就算成平时期、非选举时期，它其实也跟民进党方面的人士有很多年的往还了哈。民进党的立法委员或者公职人员，不论在任中或者是卸任，乃至于现任的，包括曹启宏这个县长，还有好多地方首长，跟大陆之间的往来也相当的频繁啊。何况连陈水扁前总统以前也去过啊，那其他的还有多位的首长，甚至于还送一个固本溯源啊，什么追念祖宗的这样的匾额，放在他在中国大陆的祖先的祖居的那个祠堂上。我觉得彼此那种往来应该是已经存在多年的这个事实，他们一定也有一些沟通的管道，这个毫不疑问。陈明通卸任陆委会的工作以后，也变成他自称说是有点密使的味道，也来往北京跟台北之间嘛，这已经是常态了。所以你认为说蔡英文要寻求对话，不过当然事实上国民党现在跟就是说台湾跟大陆已经有海基海协的对话了嘛，是好，所以当然我看前一阵的那个谁啊，那个王毅吧，好，还是陈明玲说将来明年一月以后会不会还有江城会都不一定哈。那当然了，民进党开玩笑是说，那当然我们如果执政我们把江炳换掉当然不会有江城会，但是我想大陆方面的意思就是说两岸之间还能不能继续这样沟通，其实都是有疑问的啊。那这点，那蔡英文当然我想他昨天是想化解这个，尤其老美很怕嘛，老美很怕说台湾大陆之间万一又紧张起来以后，因为美国他的这些商人的利益在
在他的这个商业的利益嘛。你两岸如果紧张的话，可能就现在 ECFA 刚开启了一个希望的门哈，希望的窗可能会受到影响。所以蔡英文这样讲，一直讲说我会寻求寻求寻求，那能不能寻求到？哦，这也是很多选民关心的嘛。你观看一个事实嘛，民国1997年5月20日马总统就任，26日吴伯雄主席应中共总书记的邀请到中国大陆去，而台湾跟大陆之间中断9年的两会的制度性的协商才在第二个月，就是6月初恢复嘛。啊，你可以想到中间为什么会中断9年，就是中间一定有一些什么东西没有办法搁置争议，然后展开两会的对话嘛。那那个搁置争议的东西是不是就是9二共识一中各表这8个字？这个我是认为9二共识一中各表是应该是搁置争议非常重要的一个基础啊。那有没有其他的基础能取代这个基础，我没有办法去预判，因为这要看大陆当局他肯在什么情况下，我国的政府在什么情况下愿意进行两会的这个协商，彼此都有彼此的立场，这个还要经过一段时间的这个琢磨啊，或者是互相沟通才能确定。不在我来看，就是说，既然我的意思说，既然现在已经有一个沟通的管道，而且两岸之间还算是平和啊，交往也还算顺畅哈，那蔡英文他说他要另寻一个对话的管道也好，机制也好，那就是你寻得到寻不到，这是一个问号嘛。好，所以我是觉得他可能还要更提出更说服民众的这个讲法了，不是说我当选我要去寻求，那你有没有把握呢？选总统跟你如果盖一个大的建筑物，盖一个家，其实你要找师傅嘛。如果有的师傅他会偷工减料，他会给你把拿马控，就是那个灌的那个水泥哈，他会给你弄得品质不佳，买便宜的东西来，那你当然要换师傅了。可如果来的师傅是技术很熟练、很规矩，绝不偷工减料，而且有创意，还能帮老百姓，就是屋主还去设想，这样的师傅，你不可能房子盖到一半，厝起一半讲好晒又干挖，换一个过去看起来在别的工地也不怎么样，甚至于还留下一些不好的记录的，他现在告诉你说，我只要换一个工地啊，那我就可以变得很好的师傅，大家也许不会相信啊。是我们现在访问的是行政院长吴敦义，也是国民党的副总统提名人啊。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